道终于突破70万订阅大关啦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也会遵守我的承诺，送出 iPhone 11 Pro 来回馈给你们。你们现在只需要确保已经订阅了我的频道，并且打开了小铃铛，还有追踪了我和 Cherry 的 Instagram， 之后我就会从中挑出幸运儿，把这个 iPhone 11 Pro 送出去啦。所以我们继续看影片呗。哇呼！哟，大家好，我是阿元，今天又是久违的二诊 Cherry 系列啦。OK， 今天要怎样来做弄它呢？是这样子的，因为其实我也有一段时间是没有去二诊它了，然后就想要保持这个和平的一个状态，就是和平的相处一段日子。结果在它三个影片，你们如果有看的话，你们就会知道它无端端就拍一个什么24小时不理我，然后跑去搭讪其他的男生。OK， 竟然有人主动打破这个平衡的话，那我就不需要再留情了。OK， 相信你们看到这个标题，你们都应该大概可以猜到我今天的计划是什么啦。OK， 是这样子的，我呢就已经创造了一个假的 Insta 的账号，然后制造了一些假的对话。OK， 我先念这一段对话给你们听。首先是 Mr. Chan send 给我，就是自言自语的一个对话。 Hi Ivan， 我是 Chan， 想问问如果我高价向你们领养 Oni， 你们愿意转养吗？OK， 然后我就回答 Hi 你好，请问为什么你会想要领养 Oni 呢？然后他就回，因为我实在很喜欢 Oni， 平常看你们的影片就觉得他很聪明乖巧，如果你们愿意的话，我可以以马币10000向你们领养，我也保证我会好好的照顾他。如果领养之后你们想念他的话，我也可以时不时拍拍小视频给你们看，这点你们可以放心哦。然后我就回他，哇，马币10000，你认真的吗？之后呢，他就回，是的哦，我是绝对认真的，我也知道 Oni 还有个IG 账号人气也相当的高，所以我想说那个 IG 账号我也可以向你们买下，并且继续帮 Oni 好好经营。这样吧，我出价马币15000向你们领养 Oni 和他的 IG 账号，你们考虑一下看看如何。然后我就回他，这数目确实还蛮吸引人的，但是我必须要先和我女友商量一下，因为毕竟 Oni 是她的超级心肝宝贝。然后她就回，好的，没问题啊，因为我本身是医保人。我觉得我会编故事，因为我本身是医保人，然后我是在人在巴生这一带游玩，明天就会开车回去了。如果你们 OK 的话，我明天就会开车过去你们家接走 Oni， 所以你们就尽快考虑一下吧。然后我就回他，好的，我迟些让你知道。OK， Oni 呢是 Cherry 的超级超级心肝宝贝，他非常非常的疼爱他，但是在面对如此的一个数额的情况之下， Cherry 会不会因为这个巨款而转让自己的女儿给另外一户好人家呢？我也非常好奇她等一下的抉择，她等一下的反应会是怎样的。我也顺便透过这个影片来测试 Cherry 到底有多爱 Oni， 她爱她的程度到底可以到多深，她会不会因为这个15000就把自己的宠物转让给另外一户好人家领养。面对这样的抉择， Cherry 她到底会做出怎样的选择呢？让我们拭目以待。来月经啊你，啊，来月经一整天闲这样啊？哎呦，你伸懒腰啊？啊，你伸懒腰啊？有我东西可以讨论一下，很重要的，很。重要的事情。啊，现在嘞，我要拍广告哦，在化妆化。你过来先啊，我跟你商量很快的。等等。嗨。你呀，你穿这个蓝色衣服很像主播的。没有啦，那个是。赶来的，不是坏人，过来。快点哦，我还没有东西。不好讲，你开口。你先冷静给我讲啊。
开心的东西，看看。这个是前天的时候，有一个叫 Chan 的人，有一个叫 Chan 的人，他 Instagram inbox 给我，你有自己看。哈！他出的价钱真的是蛮高的啊，没有想到和你讲值钱啊。10000值钱，我觉得真的是可以考虑一下，因为如果让 Oni 给他领养的话，我们可以用那个钱再去。你看了？看了。什么看法 ？OK， 我先讲我的看法啦。我觉得可以卖。因为15000哎，连买他的 Insta account 哎。10000是买他，领养他，然后另外的5000是他的那个 account， Insta account， 因为他觉得他的 Insta account 的人气很高，那个 like 很高。不要！你觉得？你不要哭先啦、啊。没有吗？就是要还是不要，可以商量的。我没有讲，我也没有讲一定要，就是看你的，看你的。我才化妆嘛嘞，你去拿滴水给我。哟，像多眼泪。我拿滴水给你，你不要拿酒钱，我们好好讨论。啊净赚15000嘞，你不要卖这15000。15000，你一下子就赚回来了吗？怎么要卖掉它？不一样嘛。怎么不一样？因为这个是你只需要把它卖就有了嘞，不用做什么了嘞。真的，我觉得你可以考虑一下。有可能。你看。不要，不要。15000哦。不要。这15000你拿到完啦，因为是。哎，很难得的嘞，有一个这样的土豪愿意领养他，给他更好的生活嘞。我也可以给他更好生活吗？你呀、啊，你、okay, 不然这样啦，我去跟他讨论，我问他能不能上到20000。不用讨论你、啊。看能不能上20000，20000。真的没？那50000你也不买？不用啦，买什么？这个是有感情的哎。养了这么久啊！如果他出 ，OK， for example， 80000嘞？不要不要！啊，真的没？不要啦！Oni， 你这样值钱哦 ，Oni。Oni， 他这样可爱。我妈要卖掉你啊！你不要摸！不要摸！你回复他。因为我对他有兴趣哎 ，Oni。你这样残忍！哎呦，狗可以再养过别只吗？不可以，我不爱你。不要！啊，真的没？这样很可惜，我叫我把它讲一下。可是什么？你都可以赚回来那些钱，怎么卖掉它？你舍得没？这个是快钱吗？快钱你也可以很快啊，你自己赚也是可以很快吗？既然你都这样坚决哦，这样我就只好跟那个Mr. Chan 讲 ，It's a prank！ 哈哈哈哈哈哈！哈哈哈哈哈哈！哦，你耶！
你看妈妈为了你流几多眼泪哦，哇！你呀、啊，我还要哭了。你呀、啊，你看妈妈很爱你哦，妈妈超级爱你哦。哎呦，你傻妹，我也是很爱欧尼的嘞。如果有人出家，就算再高的钱都好，都直接是 no way 的好不好？你用逻辑思考一下，你都知道我不可能因为那区区的小钱就卖掉欧尼了，好不好？哎呦，吓到我！你应该是觉得我不够爱欧尼，所以你才会当真。对，我很爱他的，好不好？你看他哭、哦。你有是完全是上当了啦？相信啊！你真的没有丝毫觉得我是在骗你吗？他这样可爱，一定会有人要买他的嘛？也是对啦，也是对啦。所以什么不可以卖啊？几多钱都不可以卖。傻妹，我也是很爱他的。如果真的有人出再高的钱啊，我都不可能卖掉啊，因为他就像是我们的亲人这样。是啊。OK， 所以你可以继续去拍你的业配啊。我要化个妆啊！你继续拍你的业配，把那十五千赚回来。阿妮啊，阿妮，哎呦你可爱哟！你穿这个蓝色衣服很像boy boy这样。阿妮，快点！我要抽样你拍呀哦！阿妮啊，快点叫果果姐姐去 Insta follow 你，快点，你跟她讲你的 Insta 在哪里？你的 Insta 在这边，你的手来，阿妮你的手来。你不要咬我先啊，我你这样，你的手来这样，啊 ，OK， 顺便跟大家讲一个知识啦，我觉得这知识好像有蛮多人不知道，因为那天我拍 story 的时候，我就讲欧尼现在是处于来月经的一个状态，但是有很多人不知道，原来狗狗会来月经的，对，其实狗呢是会来月经的，然后一来是来两个星期左右是吧？一来会来大概20天，然后应该是。半年来一次是吗？因为这方面我不是很清楚啦，我知道他来回大概来20天左右，所以现在他是穿着 Pampers 的状态。可怜呢，他好像神神这样来月经。是啦，就是跟人一样来月经，整个很累这样。OK， 好了，患难见真情，所以今天透过这个影片，我们也测得出 Cherry 到底多么的爱情啊，多么的爱欧尼，把那个眼泪直飙，然后我整个傻眼。我真的有一点 expect 不到会有这样的局面发生，所以他爱欧尼的那个程度是远超我的想象。OK， 所以今天影片到这边结束啦，拜拜，我们下集见。